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全。早上又出来赶海了，今天比较冷，比较冻，穿了大衣出来了。大家要注意保暖哦，快过年了。一条虾，哇！看这边一条虾，刚刚过来就有收获，石头蟹一枚，哇，还这么猛！来，起来！你那是虾，你又跑到哪里去？哎呀，算了，不跟你玩。哇，看一下，哎呀，这个红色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面包蟹，终于有面包蟹了！哎，这个面包蟹最温柔了，不咬人，给它收了。啊，现在快过年了，再过几天就过年了，就不抽嘴坑了，太冷了，没办法。哎，这边出来随便，海边走走。哇，哎，我刚才看见有货啊。这个垃圾把它带走。哇，早上不捡，早蒸下去太冻了，没办法，还得。哦，我好像抓到一只什么东西。哦，别讲我石头蟹没掌握，就不拿出来了。哎呀，这个石头蟹，你躲到这边来干嘛？被我压成这样子，现在四级加四级，也被我压扁了，压受伤了。来，进来。哇，你是躲到这边，啊，是你，我以为是石头呢。啊，是我那边换石头，你躲得开心哦。来，掌握。这个他们养殖场的出水管跟抽水管这么多，这边看有没有货。啊，这边，耶，哇，这个个头大，哇，你温柔我也温柔的对待你，掌握，面包蟹一枚。哎，这边，哇，哈，就连个须跑出来，这个嘴巴跑出来，躲在这里面，应该是石头蟹吧？哎呀，出来，哇，哦，是花盖蟹，哇，我杀在这里面，不认真看都不清楚。站货，来，拿起来。旁边看。这边，哎呀，早上卧沙的都是好东西呀、啊！哎，看你卧沙卧的这么漂亮，我都舍不得抓你了。哎呀，来，出来！哇、哦，这个个头挺大。哎，哇、哦，哦，不错，这个个头不错。哎呀，来，骑一下，进来，找出你来，还是这旁边找一找。寄居蟹，喂！哦，上货！哎呀，我今天石头蟹够多的，我出来办年货，石头蟹也出来办年货，被我遇到，又好抓一点。哎，这边一只，哇，这个这么小，那不要了，给你放这吧。哦，还有个大，哇，我随便摸一摸，还有个大，人家不要吓我哦，
有的我放生大的，我不放生的。来来来，掌握。本来想带大家出来看一下绿树，今天绿树还没出来，太早了。哇，这边，哇，今天早上怎么面包屑这么多啊？哇，哇，这个大。来，掌握掌握，面包屑一枚。哇，这个海蛎，这个是野生的海蛎，不是他们那个腌制的，这个特好吃。然后那个腊螺跟这个海蛎长得都基本一样，看都看不清楚。最近可能放假，放假快过年放假，你看下面赶海的人比较多，螺都没什么了，干脆回去了。哎，不早了，哎，早上太早出来了，现在都肚子饿了，回去吃饭。哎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哇！今天就最值钱的就两只花盖蟹，然后这三个面包蟹不错的，几个石头蟹，几个螺，就这些了。不过不错了，早上就出来转一圈啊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，大家新年快乐。